小妹，哭啥呀？谁欺负你了？姐，我失恋了。哎呦，小妹啊，我以为多大的事情呢、啊？不就是分手吗？姐给你重新介绍一个，那个姐不回来，给你杀只鸡。姐，姐，现在只有你对我最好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姐，你能不能把姑娘带一下？呀，好冷啊！现在知道冷了啊？你是要风都不要温度？你看你穿那么薄，再哭一下都现原形了。别哭了啊！再给你去开空调，拿块水给你洗个脸，看你那个脸。你别笑、啊。你快点，好冷啊！有人。